这是在去Lost Lake Campground 的路上，满一路上你可以看到这个秋色浓啊，到处都是 Aspen Tree 的这种黄色的叶子。这里不像那个山下的叶子有点干枯的那种，这里是金黄金黄的，非常的漂亮。现在到了这个 Lost Lake Campground， 因为现在已经是十月了，网上已经不能再去 book 这个 site 了，这里现在的 rule 就是谁先来谁先得，所以我现在要去找我的 site。How beautiful is this area? 刚才还阳光明媚呢，突然来了一片云，就下起了雨，然后接着就换成了这种小碎的冰雹。当然了，这片云一过，天气又马上晴了。都安置好了后就去转一转吧。这个湖，这个 campsite 旁边的这个湖叫Lost Lake Slope， 上面还有一个湖叫 Lost Lake。这里的景色就是一片一片的黄，怎么有什么红的呀，或者橘红的呀，就是这种金黄金黄的黄，很漂亮。这里的叶子真亮啊。